而现在台湾人呢也在封黄色小鸭，在高雄展出的黄色小鸭是第2度遭遇台风来袭，虽然是刮起了阵阵强风，但是没有超过小鸭泄气标准的6级风，所以小鸭是继续的展出，而鸭迷们呢也不受这个台风的影响，抢着跟黄色小鸭来拍照。 强风呼啸，光荣码头边的椰子树被吹弯了头，就怕黄色小鸭被强风吹倒。高雄市政府周6晚间已经连夜加强防台，岸上用3条手背粗的缆绳绑住浮台，底下看不到的水中也有钢缆强化，让小鸭可以牢牢地站在风中，屹立不摇。目前为止，这样的风力小鸭是还可以承受的哈。那当然，我们希望整个台风对南台湾、对高雄不要产生太大的一些影响。 市府表示，一旦平均阵风达到6级，小鸭就会泄气收场。所幸高雄平均阵风只有4级，最大阵风一度到达8级，对小鸭还不足以构成威胁。还想说风会太大，然后就会被泄气，然后幸好来的时候还在。今天天气也很好，很舒服，然后也没有雨，因为我们现在那边在刮台风。 不但码头上万头船动，连港内水道上也是交通繁忙。爱河游船加班行驶，还有打游击的载客游艇也跑来凑热闹。偶尔连渔船也来插一脚，忙坏了维持水上交通的港警。游艇会使讲足侪种诶，渔船那是较少啦，多1-2只偷走的那一款。 晚间高雄风势稍微缓和，但工作人员还是不敢懈怠。黄色小鸭下方，潜水员潜入水中，岸上3-4名大男生固定绳索，就是要陪着小鸭度过台风夜。而现场不仅只有工作人员，还有大批民众带着手机相机来捕捉小鸭风采，甚至有大学生开心的跳起舞。黄色小鸭呱呱呱！特意从台北下来的，觉得它很大只，很可爱。 也算是来高雄这边躲台风的，也算是。黄色小鸭展出半个月来遇上第2个台风，所幸这次菲特是从北部扫过，对高雄影响不大，因此小鸭在这个周末还是成为民众朝圣的热门景点。民视新闻南部综合报道。